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又出来捕鱼了，但是收获不咋地，看看今天会有什么好收获。带了根竿，看没有那条大物。这就是当地的捕鱼船。到点了，我们又来捡鱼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 Hello。 呀 ，Phil， 这是当地的旅游船。捕网已经绑好了，你看，就是这样子。现在我们就等那个潮水退潮，这个鱼就会冲进来了。那个网口就绑在那2根柱子之间。好了，这个盘子来抓。哎，海贼又来了。大白虾。你试试走吗？喂，上货！哦，上货！不锈钢。哎呦，被什么咬掉？等下，你看尾巴被什么咬掉了？我去，尾巴已经被咬掉了。它已经愈合了。今天虾是挺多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我操，这个有点大哦。快点绳子拉一下，要跑回去了。不要急嘛。如果手臂的。喂！这谁说带鱼是深海呢？这里水深才10米。哇，好多虾呀！这只太小了。喂，货来了！哇，黑乎乎的，很大。这条很大哦，今天大鱼很大哦，很漂亮啊！哇，又有货来了。好多白虾。不然这么大的才捡啊，小的不要哦。小钓咱们不要哦。这个到底是叫什么鱼？有人说叫罗非，有人说叫打铁，还有说叫黑鲷的。来，大货！哇，这个厉害了，好漂亮啊！有没有见过啊？估计很多人没见过活的带鱼吧。嘿，让你游一下。我的宠物来了。哦，她带她老公一起来的。Hello。过来。哦，分了！喂！哟，黄菇、黄鳝，春子，他们叫春子。哎呀，今天有点惨哦，我要把虾捞一桶回家。没什么希望的。来，哟，这不是吗？还没什么希望呢。每次都是这样。喂，大货！哦呦，带鱼也不错。哎！哦呦，春子。黄鳝又叫黄鳝的，又叫春子的。哟，我靠！又是哦，这条大哟。黄鳝，今天是黄鳝专场吗？终于是宰大货了！我去，好
久没看到这么大的了。哦，一只爆响哦，一只回本哦哇，塞！哈哈，我靠，好久没有捕到这个鱼了。它有个外号叫做大长腿，你看，这就是大长腿。苏里南叫甘德拉，厉害，这个不知道国内叫什么？有网友知道吗不知道？来，弹幕打起来，评论区留言啊！它的鱼这个叫什么胶鱼？就是发回去中国的阴阳胶，就是这个鱼的鱼胶。刚才那只黑乎乎的过瘾了，金黄刺进来，金灿灿的。进来立马心情都爽了，如果没搞到这条，真的是有点亏哦，一只回本啊！贼爽！哇！我靠！好久没有这个感觉了啊！爽！哇！哎，这起码得拉个10几分钟，你慢慢拉哦，下水了喊我。我们有来抓虾。欧阳上水了，上水了！哇，好哦！到来了？啊？18吗？哪里？哇！好大的魔鬼鱼哦！呀！我去！放了，今天没人要，没人要就放了，拿回去冰箱都塞不进去。哎呦，海蜇变多了，都是海蜇了。我去，全是海蜇了，虾也看不见捞了。哦，欧阳啦，拿回去包饺子哦！拿去做果冻。哎，啦，骨壁，哦，骨壁哇，好大哦！大骨壁，我靠！第一次这么大的骨壁，这有2个。哦，这个比咱们钓的大多了。哦吼，是2公斤的骨壁。这个鱼我们这边叫骨壁，国内好像叫什么白，忘记了叫什么白。这条有2公斤，这条就可以卖300块钱。哇！估计是没货了。哎，回家煮水煮鱼了，收摊吧。看看今天的鱼货啊，这条是顾名思义的大长腿，你看跟我腿一样长，然后烤了一条2公斤多的骨壁。哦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骨壁。还有欧阳他老婆的虾。